伟爸，我回来了。上哪儿嘚瑟去了呀？干啥呢？切菜做饭吗？我这手都酸成汤管啥？别切了。抓了个啥？抓什么抓？你看，赶紧洗手，给你带上。这样还能干活吗？能干。来点热水，来点热水。哎呀，这得花多少钱呀？哎，你别管多少钱了，我他妈棒槌卖了点嘛。今天是个重要的日子，不用擦，带的水好带。这么多年你不稀罕这玩意儿吗？喜欢吗？哎呀，哪个女的不稀罕？以后少花这样的钱。啊？你让老大鹅做一做呗。好嘞。完事带了吧？完事。倒水。多来点盐，开锅之后下水菜，先端菜下去，炖它一个点。忙活了吗？打扫了。做菜怎么样？多吃点啊。弄好菜。